基本上来这一天都是卖海鲜的，可以看到很多新鲜的海鲜。但我不知道这一些鱼叫什么名字，你自己在网上查吧。我们在附近走，这里有很多店，你可以看到很多船，可以带你去不同的地方。当然，网上也有很多预约包船，你可以自己选择去哪一个地方。我以前做过这一家，但因为时间的关系，下次再跟大家去一下其他的地方吧。让我们走进了吃东西的地方，这里好像是香港大排档，你也可以说是酒楼，我也分不出来。我睇。这里有很多不同的海鲜，就跟刚刚在船上看到的差不多。还有这一家，他说自己是米其林，但不知道是什么年份的米其林。大家可以来试一下。这有一个好的地方就是，你一边吃东西一边看海，你去试一下吧。开玩笑了，这一家是旁边的餐厅，因为比较便宜，我随便点一个蒸肉饼，还点了一个上海奶茶，但味道一般，感觉不错哦。先试一下吧。还好。用完准备买单的时候，发现只能付现金，惨了。还好老板让我去取钱，而不是洗碗。终于给我找到了，中国银行。哪都没带，还好手机可以取钱。尽快回去吧，不然他以为我偷走。这样算是香港的人情味吧。如果免费的话，味就可以更重。找了零钱。其实我经常不带现金，因为现在手机付钱嘛。当然，西贡的话记得还是要带一点。然后我们去了一个叫海鲜街的地方看一下，发现它跟前面的都是一样。然后一直走，这里会看到很多的船，应该是用来抓鱼吧。然后我们走到旁边的一条街，里面有一个小朋友一直在哭，但他妈妈不知道，他哭是因为他太冷了。这里有个店主很聪明，他用慢慢的吸引顾客。
但他万万没想到，别人拍完照就。对了，你卖的是小山，听说很多人排队。我们可以去码头那边，往另外一个方向走，看到一个小小的洗衣机。这里有好多风筝。我们继续往前走。途中看到很多人在划船，这个应该叫做独木舟。我们前面是往西宫的沙滩走。当你看到粉红色的船，不是沙滩的入口，然后你会看到一个 BBQ 场。最后到了这个沙滩，这里走要很小心，不然你去的就是医院。基本上前面都没什么地方走，但你也可以去探索一下，我就不去了。我现在是回去的路上，我到了巴士站旁边的街上，这一家店卖的菠萝包很出名，你一定要尝一下。没有尝过这个菠萝包，不要跟别人说你来过西贡。